老黄瓜舍不得硬，又炒成丝儿，这是到底吃什么呢？我这是吃饺子。弄点盐，少水分，给它拌拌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心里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姜末，放点五香粉，放点蚝油不齐了。真香啊，这馅儿，这多好啊！一乎乎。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，可我怎么告知你，注定是一场相遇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棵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每当秋天到来，我们把枣装满口袋。我记得除了朋友，我还做过你的束缚，你总喜欢跟在我的屁股后面，只是为了那几个铜钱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爆发，染上战争后就再也没有回来，伸手不到你的心。我们总这样重复犯例，却要重新开始，相互送别对方，说着来世再见，再次示意着相聚。好吃来着黄瓜馅饺子，好吃。这黄瓜馅还真是好吃啊！你又说不好吃，好吃，我早都知道好吃。我自己不好吃。你不是心思着不好吃，你是不想改，我想混头发。